在冰箱里放个塑料瓶，作用太厉害了，家家户户用得到。先跟大家说一个扎心的问题，是不是冰箱到了夏季耗电就增高了？这是因为室外的温度高，恒温室内的温度低，就会导致冰箱的压缩机频繁工作，才导致冰箱耗电越来越高。其实解决这个问题非常简单，只需一个塑料瓶就可以。首先准备一个喝水剩下的空瓶子，在内部装入2/3的清水，把瓶盖拧紧，然后把它放到冰箱的冷冻室。如果说您家冰箱空间大的情况下，可以多做上这么几个。等瓶内的水结冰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放到冰箱的恒温室里，因为冰在融化的过程中会吸收周围的热量，散发冷气，这样就会导致冰箱恒温室里温度非常低，还能让放在冰箱里的食物保鲜的更持久，冰箱的压缩机就不会频繁工作了。等瓶中的冰完全融化成水之后，达到常温的状态下，我们再把它重新放到冰箱的冷冻室，这样就可以反复利用，1年下来可以为我们节省不少电费。